坏掉，袜子丢了的最不叫好吗？姐姐红色战车艺人谢金燕三号现身台北大巨蛋，担任亚锦赛赛前表演嘉宾，高喊中华队得冠军。我美貌令人称羡，怪这一把西瓜其实藏不露，潇洒的配件对眼飞宇宙世界，既飞过跳的是非，谣言它让你粉碎。球赛还没开始，经典电影歌曲先暖场，还跟球员们一一 give me five。招牌金曲姐姐谢金燕站在球场正中间，又唱又跳，嗨到最高点。即刻就喜和坚定方向，不在乎旁人异样眼光，乘风破浪，要奔新时代，态度顽强，聆听自己呐喊的声音是我的主张。表演不停歇 ，UNI Girls 啦啦队紧接在后，持续让气氛嗨起来，跟 Open 奖一起舞动青春。一首接一首变换队形，精彩舞蹈演出为亚锦赛拉开序幕。华视新闻综合报道。Hello， 我是郑慧良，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